最早是在86年，考上哈尔滨艺术学院油画系本科，在那里90年读了4年，哈尔滨艺术学院毕业以后呢，我分到了大庆，师范学院，当时是在美术系里面教书，又工作了2年，大概是93年的时候，我就开始报考中央美院的研究生班，后来我就很荣幸的、很幸运的考到了。 考到了中央美院的第9届研究生班，98年我特别荣幸的是，代表中国文化，叫文化部，有艺术家、有演员这样一个代表团，九个人的一个小的代表团，去巴黎那个做艺术驻法，这是第一次出国，98年，那么去卢浮宫，后来去了意大利，去了柏林，我当时特别喜欢那个米开朗基罗的，还有包括波提切利的，这些文艺复兴时期的这些大师，包括达芬奇，我看到了他的最后的晚餐，是吧？对我的整个的这个艺术的影响，开拓视野就是非常重要。我去了卢浮宫以后，我去了意大利以后，看到文艺复兴的那些杰作以后，我反而觉得我想放下，绘画，去做。 行为，因为当时在中国当代艺术那个也是启蒙时期，然后有很多艺术家在尝试，走出美术馆，走出画廊，就像，弗兰西斯科培根说的，他说，如果一个艺术家如果没有探索，那么就你的那个生活里的那种创伤和痛苦就不可能治愈，那么我觉得这句话对我这个行为影响非常大。 我觉得我可以谈一个，就是这幅蓝色的，叫《三界》，当时这是2011年，就是个展第一次个展前创作的，可以说这张画，这个三界呢，是我，我觉得我的艺术创作的一个分水岭，那么之前呢，我一直在这个具象绘画里面。 当时呢，我为什么会逐渐，就是说有一个过渡和转变呢？实际上是跟我的生活密不可分的，我的人身经历。当时我经历了一次拆迁，我觉得我的工作室当时就是比这个现在这个还要大，我实际上投入了很多的精力，我只是把它当一个作品去做。那么后来，就是各种原因吧，就拆掉了。当时对我打击挺大的。 因为我觉得我那是我的一个梦想，那个一个家园。实际上，我觉得这个我有一个很深的感受，就是美好的东西不可能永远长久，它是短暂的。所以说，当时我对我的触动特别大。我觉得什么能够留住这个，什么能让人留住呢？我用作品来说话。那我作品是我找到了一个最好的一个宣泄的方式，释放的。 方式，一个人的生活人生是不可能一成不变的。那么，随着你的生活的改变，你的人生的经历的丰富，每一个阶段，你都会有一个改变的方式，也是对自我的一种突破。做服装设计呢，我是想，因为作为艺术家的话，你更多的是跟自己，就是很自我，你跟社会的这种接触就很少。那做服装以后呢，就开拓了我的这个社交的这个。 这个局面，就是我能跟更多的社会的各个阶层的人进行交流，这也是我自己一个我觉得对我的一个挑战。在这个交流的过程当中，我觉得最重要的一点是，对我的艺术也提升特别大，因为我的生活、我的视野就会拓宽。我这么多年从绘画到行为艺术，到观念图片，到装置，最后到服装设计，我觉得这一切的这个。 人生经历和历程，都是刚才我说到的这个自由的状态、平静的力量。
艺术唤醒自由，自在我们可以从我的这个现场的这个行为作品来谈，自在其实谈的就是一种人生的状态，一种自由的状态。那么我觉得东方和西方对自由这个状态的理解是不一样的，那西方人可能更多的是外部的那种对自由的一种表达，或者是我觉得他们是阳的，我们是属于阴的，这个跟我们那个阴阳跟我们这个东方的这种哲学都有很大的关系。那么茶呢，为什么来选择茶，饮茶来做这个行为？因为茶它是一种就是人在比较放松就是悠闲的一种状态，实际上饮茶是一个形式，就是真正的内在是一种精神的一种怎么说呢，放松和一种达观的对人生的一种达观的这么一个态度，一种自由的表达，一种自由的方式，从具象走向抽象，这个过程是非常艰难的。事实上它也是我的人生的一种历练，我觉得也是我对生活这么多年的一个理解，从纠结，从激越到平和，我可以用这句话来总结一下。我真正的放下那些具体的条条框框，我觉得那些限制我的东西，我完全做到一种自由的状态去创作。我没有具体的形，但是我会根据画面的状态去处理，这也是我人生的一种状态，就是我放下了很多纠结的东西，那我在我新的画面里面体现的就是一种平和平静的力量，这种力量我觉得是最强大的。我的中国梦我觉得是这样，我希望每一个中国人真正的活在一种自由平等和民主的这么一个环境里面，每个人都能够自由地表达自己的想法和思想。如果每个人都在不断地修行和修炼自己，让每一个人都得到一种真正的精神的一种净化，每个人都对这个社会首先对自己负责任，再有就是对这个社会负责任，每个人都有这样一份心和爱，这一份爱心，爱这个社会，爱这个国家，爱这个周围的朋友，爱家人，如果大家都能这样做的话，那中国就这个未来就非常的美好。